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NA Construction 的 Michael。今天呢，我们在 North Sydney 的Seaforth。今天我们这个工地呢要 ground 这一个ground floor slab， 我们一起进去看一下吧。来，今天呢，我们已经是这个工地第9次灌水泥。那之前前8次呢，都是从我们的泳池啊、地下室啊，还有那个储水池开始。那到今天呢，第9次灌水泥，才是到这个房子的 ground floor slab。那我们一起去看一下，那个水泥工到底是怎么去finish 那些 concrete 的。